良好球没有坏球，哇，陈甲龙球速绝对落后，还是打出了右边方向的安打，现在要拼本垒，球回传触杀在本垒之前，哇，右外野手郑达宏这个传球也是蛮准的了， OK 了，二垒的保者李大囧蛮囧的了，囧翻了，因为这个练习赛也没有说要撞捕手或是滑垒了，然后就回来被触杀了，没有滑垒是比较不对的哦，没有滑垒的话你速度就减慢了，其实这个球还没有传得很准啊，但是李大囧已经事实上呢，这个球连滑垒的机会也没有，整个的动线都被捕手林勋伟挡住，